风是呼呼吹，电缆线不停摇晃，下一秒约3楼高的招牌不经风吹坠落马路，一旁机车骑士急忙闪开，还好没人被砸到。找扛棒，直接吹下来，还好没什么。有没有吓一跳？宜兰这家早餐店老板，店开到一半被巨响吓到，赶快出来查看，发现有招牌掉下来碎满地，就怕有人经过会受伤，急忙清理现场。受到台风白海豚外围环流影响，宜兰刮起无疾风，然而强风灾害不止一起。宜兰中山路邮局前，瓷砖砸下来掉满地，四周已经围起来。早上8点多，先是一块瓷砖掉下来，11点半左右，一阵强风突然来袭，导致更多瓷砖掉落。邮局连忙管制现场，所幸没有人受伤。还有这块大型选举帆布被大风吹得四处乱飘，原本4个角固定的好好的，现在只剩下左上角苦苦撑住，随时有掉下来的可能，相关单位正全力戒备排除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